呼噜能反映身体状况，你知道吗？我是咳痰式呼噜，可能是甜的吃多了；我是牛叫式呼噜，可能是白天太累了；我是纯正式呼噜，跟放屁一样，是属于纯正式鼾声，正常；我是电钻式呼噜，属于正常现象；我是断气式呼噜，需要警惕，去医院就诊。快看看你身边的人都是哪些呼噜声呢？